1个虾，5个虾，好多虾，你们谁先学？1个虾？难道是波士顿？经过我同意了吗？这是你逼我的，不讲武德。小样！波士顿！你的波士顿还没长大吧？这么小，这里吹下风吧。吃个饭哪那么多话？这么多，你把支付完了？关你什么事啊？烦死了！看我的！哎呀，原来是皮皮虾，谁没吃过一样？天啊，大人民！黄河餐厅。小子，选个5点，我选到50了。哦。都不要了，妈妈。我得一直在我面前嘚瑟。鸡鸭了晚上上，现在怎么吃吗？必须吃。我这边。不能吃，我不吃。那我吃这个。你知道为啥的吗？帅仔了。我来吃。你当老板。2年半了，这个小孩子。我可以选了吗？我好饿了。嘿嘿。呀，今天好多虾呀。扔了。大人民。现在怎么吃吗？必须吃完。你们谁先选？我先给你排个雷，我先选。哇，今天肯定都是好的。哇！啊，真香！南哥，你先来吧。
哎，那我试一下。你说的好吃吗？人家是啥？阿正，炒3个蛋炒饭。哎，老板，老板，谁吃最后谁买单。那你先吃。萝卜吃多。现在怎么知道吗？别，鸭老板嘞。哦，我哥啊，自习去了。哦，这么美女，你先选。哎，这都不好意思啊。哎，鸡蛋里挑骨头。你敢吃啊？我先吃。感谢靓仔男，你刚刚说什么？感谢你啊。后面那句，哦，靓仔男。祝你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不说话呀。鸡蛋碰石头。看到没有？说的就是你，鸡蛋石头。哟！你要啥？我来做庄，你们没意见吗？我能有什么意见？你要干啥？你所以一点面子都不给我。干什么？必须做啊！吃就吃吧。从这个名字上的东西应该是海边的，分量比较大，这个适合你。嘿嘿，那这个我不要了。啊，这么大！这个长树茶树，这个寓意非常好，南哥特别的适合你，真的。傻逼！长树萝，上到了！我的肉呢？你问我，你去问牛牛。
的。不知天高地厚。吃个咸点子不一样。怎么鬼了吧？没事啊。你当鬼了吧？这个声音，你没声音？你是不是飘了？你先选。八爪鱼。看我的！你不给我面子是吧？你脸上都写了个衰字，我喜欢。这3个鸡，这2个鸡，这个飞机，让我来说的吧。你来。这3个鸡，这个鸡多，我就选这个。来一手，别说，吃完就吃完吧。我这招你跑得掉吗？我就选这2个鸡，2个鸡把子。没事，训练。没定位了，选对。大飞机，咦，大翅膀，小演员。两个超人这么开心，你咋这么老实啊？这种局势应该要让我。你不要说谎，我来。这子弟无路，没路，我不喜欢。这许真拳王，这个非常符合我的气质。原来是黄龙虾。看我的，这个此地无路，让我没个读个书啊！此地无银300两。别子们，我说了不吃吗？聪明反对聪明误，3条腿，果然不出我所料，3个鸡。对全是家，你们谁说的？全是家，让我解决。你要跟老子瓦着了。
哎。这是说的太敷衍。你怎么看着没？解决全输，你们谁解决？反正路是路，不是海里就是田里的，你们先选，看我选的海里了。我是说你跑得了吗？吃就吃嘛。咦，你是公的呀？嘿嘿，小卡拉米，有几个米？嘿，看我的。嘿，海里的，在我这里。等着。今天全上去，你们谁解决？
全是海鲜，那我就去。你搞不清楚现在地位了是吧？我给你。都是海鲜，我先进好不好？学来。不是说都是海鲜吗？你问一下不是，这是不是海鲜？不是吧？今天我说说，你们谁有意见？我没意见，主要是看对面。我当然没意见。当然不言谢。让我来。又咋的了嘛？没事，我就玩一下。你选吧。你这种动作你多久了？什么虾米，让你嘚瑟的。你先选，那我就依你这一次。这么小的毛瓜，谁知道谁要吃？ ？30块以后拿这么多，我赶下店里去付了。你还不知道吧？拼多多7周年又来补贴咱们国产美食了。上次有家人说没抢到，我们又费了很大的劲联系了官方，给大家争取到了500份海底捞私人火锅，辣的、不辣的、荤的、素的都有，麻辣肉牛、番茄牛腩、脆爽牛肚、番茄小酥肉，肉块很大，味料很足，味道跟店里一样，也没有因为做活动偷工减料，吃起来嘎嘎的香。花生味真浓啊！你快去叫我什么菜？现在刷的就是缘分，大家直接点我评论区置顶链接，买8盒海底捞吧，链接在就还有库存可以抢。评论区告诉我你们喜欢吃啥口味，那你给我3号汤汤呗。不行，给你1盒。感谢我蓝哥，谢就不用了，下次帮我洗次碗就可以了。那你全给我差不多。你这。过活你的家，你要吃啥？牛肉吗？我来做庄可不可以？我来给。不同意了吗？真好吃。傻子呀！
我搞你还想跑？明天吃啥？看看你。有个事情可能只有一些老粉知道，这个雷辣椒我们在去年的时候下架了，因为那时候的青椒实在太贵了，真是扛不住。现在我们再次上架，从以前的塑料瓶装换成现在的玻璃瓶，口感味道还是如初。我们依然坚持使用新鲜的2荆条辣椒加炭火烤制，炭火烤制需要更多的人工，其中的复杂程度都是很高的。之所以我们能坚持使用这种工艺，就是想让大家知道一个正宗的湖南雷辣椒，它会有一股炭烤的焦香味，吃到嘴里回味感很强，用它来拌饭拌面简直是 YYDS。如果你想试试，左下角来一张吧。那你话多。感谢我鸭哥。朋友们，这湖南天气说变就变呀，前天还是热酒，今天就是大面糊了。哎，先不说了，吃吧，热热身。是个鲍鱼。先生我老表嘞，等快吃完再叫他。老表，吃饭了，吃饭了，叫我去吃饭。给我等着！你的格局能不能打开一点？不能。朋友们，我们从全鱼回来了。全鱼的天气比湖南的天气还是舒服了蛮多。湖南今天37度啊！热什么热嘛？主要感谢川渝的朋友，太热情了，热得我们湖南来了。遗憾的是没有看到爸爸跑。